从泥巴到嘴巴，智慧蔬食创新模式，跟着切好好蓝带主厨品蓝洋，玉品莲休闲农庄，因为有鸟啊加过，就是表示讲伊无肥农药，啊无毒，啊所以讲伊才有鸟啊加过。加加就对啦。啊，你若有迄个农药的味的时候，伊就鸟啊品就比较唔敢活啦。不对啊，表示真赞，很赞。所以我们跟着蓝带主厨呢，来品蓝洋哦，我们来寻找宜兰县非常棒的这些菜园，那找出呢可以让我们生菜沙拉做材料的这些园地。这菜会生较水，啊，因为落雨啊，啊是出日头，这网啊扎着，啊，家保护着，较袂讲会好鸟来吃，无是。伊知影迄当阵雨压侪拍侪，生了无好，所以你看我这拢压袂，就是恁今日来才有拍开尔。哦。东西我剪了了，我就扛起。不对，好，老师来，那我们来挑，现在可以看到网子里面的菜，哪一些可以？太高，安尼，这样是可以的哈。哦，很漂亮，很漂亮。不胖了。我们香菜通常会留根呐，啊，因为我们等一下马上要用，所以我们根其实是可以剪掉，啊，这样子就是。在我们盘子里面的菜就会比较干净。对，这马兰公大陆妹，大陆妹，它其实它是莴苣的一种，像莴苣，红奶油莴苣，它必须照太阳以后，它才会变色变红色。那如果它没有照到太阳的地方，你看它就还是绿色的。所以有一些行光合作用，它就有不一样的颜色。晒到太阳，它就会变色，转色，它就转红。我就赞了，你看真的是收成，很棒。时令蔬菜的较水哈，就买晒。有的我要采，这我要采金穗，这样用剪的方式。啊，这都用苗下去种的，不像是一般就是撒种子啊。哦，这用苗，这用苗菜苗下去种的。仔细在藤架上寻找成熟的番茄，再走到另一边菜畦，这里也有新鲜的好货可以采摘。今年农民陈春南是许多学校推动可食风景以及培养小朋友食农教育的老师，在他的菜园里穿梭，虽然没有太多大量的作物，但是多样性选择却让人惊喜连连。等一下，我们就直接这样测。这样就可以。哦，这一整只也是很大哦。对啊，我们现场可以拔看看里面长得怎样，就是。哦，哇，是很漂亮的。是哦，哇，好漂亮哦。哦，这边碎花石斑角，对。你这样子也看哈，这个这么漂亮。对。这是我们所谓的红须玉米。对。它剥开之后是其实很简单，一种这个慢条料，这样子晒。哦，这样的碎啊哈。哇，这可以生吃呢。拿起来。它那个须也可以留着泡玉米须茶，玉米须茶。人家说的玉米须茶就是这个。拔不好，那个整枝就会断掉。番茄确实是伊有角，会去伤到，可能伊爱戴戴个手套，会比较安全。就连亲戚朋友的菜园也响应他无毒栽培的做法，在罗东西休闲农业区里，大家形成共识，自己的菜自己种，给家人的菜更养生。可是摆盘也是一种艺术，对对 对, 對，你会教学生摆盘，对不对？会啊会啊会啊。那要有层次哈，好像画画一样。像我们在学校，我有教餐饮科，我有教学生，除了是摆盘之外，还有一些基础的一些果雕。哦，就利用蔬菜来做雕饰。了解。要用简单的，不一定要会刻成立体的。好，平面的也行。对对对，就是用蔬菜的原来的色泽去做一些其他做调配。对。Thank you.
样的菜色经过层次堆叠排列，蓝带主厨陈丰洲老师把刚刚在土里的菜变身为艺术品，陈春南的玉品莲休闲农庄也多了一份赏心悦目的可食风景。